昨天甜甜就有点发烧，然后我们带她去诊所打了针，结果一进诊所吓一跳，那诊所里全面是咳嗽的小孩，一检查全部都是支原体，所以说就一个咳嗽的一个比个厉害，所以说又家中常备一个这小梨膏，这个是给大家推荐了好几年的了，你个9支小梨家的纯梨膏，它的配料表只有鲜梨，它现在是改良，就里边这个桶里边是这种独立包装的了，一天给宝宝冲个1条的，那里边没加糖没加蜜，都是用纯梨去熬的。这个桶里边是21条，家中备一桶。